你怎么也摔下来了？我看你要摔下来了，我就什么都没想，只想着不能让你有事，所以我就跟着跳下来了。没想到就落到这个地方。我刚刚昏迷了多久啊？大约一个时辰吧。你昏迷的时候啊，我四周打探了一下，发现这里是个山洞，应该是你掉下来的时候。 不小心触碰到了什么机关？哎呀，这个地方也够隐蔽的。我在灵雪阁这么多年，根本不知道还有这么个地方存在。我们怎么出去啊？这里也不是一个死穴。后面那面墙上刻着内功的心法。之前啊，一定有人在此练功。练精化气，练气化神。 炼神还虚，炼虚合道，这是何意啊？治虚疾，守静堵，运气往返成循环，源源不断，生生不息。这些我要回去跟我娘研究一下才行。如果真的可以用这个方法缓解你们两个人的寒疾的话，以寒克寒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 极为阴冷，说不定赤花珠可以种在这儿。确实啊，这个地方确实适合种赤花珠啊。哎，对了，你们灵虚阁除了寻常弟子，可还有外人在这儿？灵虚阁常年守卫森严，绝对不可能有任何外人在这里的。怎么了？那就奇怪了，刚才要取我性命之人，看样子…… 并非是灵虚阁之人，可是为何会在这儿出没呢？这件事就算你不说，我出去之后也一定会查清楚的。我们赶快想办法出去吧，小心点儿。少阁主。 荣姑娘，前面有声音，这里应该离出口不远吧？那我们顺着声音去找找吧。 这个尸骨怎么这么冷啊？这地洞里的寒气，很可能就是从这个尸骨里散出来的。这位前辈天生骨寒，异于常人，想必墙上那些心法也是他刻上去的。前辈的遗骨啊，我们会好好安葬的。 前辈，晚辈有幸来到这儿，见到那些心法，感激不尽。 我这着了，原来是这儿啊！我苦苦寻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有了结果。娘，您一直以来都在找这个地洞啊？你爹当年曾跟我提起过，说纳兰一家的先祖曾发现过洞窟，并在此修炼。 当年我带着纳兰一家的后人逃离至此，一是因为这里山势险峻，利于隐蔽；二就是因为这个寒库，苦苦寻了这么多年，一直没有找到。我心想，这或许就是纳兰一家的传说罢了。哦，看来我和画儿还是猜错了。这个前辈，并非是天生寒骨。 原来他是在这闭关修炼，用这里的寒气打通了全身的经脉，并且他领悟到了墙壁上的内功心法精髓啊！嗯，你跟荣华阴差阳错找到这儿，真是天赐的缘分。这么说来的话，这位前辈就是我们纳兰一家的祖先了。 这个山洞恐怕是我们灵虚阁最隐秘的存在了。这件事还是暂时先不要告诉阁中的其他弟子了。过一会儿，孩儿就把前辈的遗骨好好的安葬起来。好。 找到一个适合生长的地方，你们可要快快长大，听到没？你们跟我一样，都是从龙吟城来到这儿的。我一开始也不适应啊，吃不好睡不香的。但是慢慢的我就适应了。所以啊，你们也要慢慢面对这样的生活，然后呢，长得又快又好的，要比以前更壮大才行。听到没？乖哦。 你在跟他们讲话呀？怎么了？不行吗？<laughs> 行啊，当然行了。只不过我长这么大以来，从来没听到过有谁还给自己种的花花草草讲话的。你说他们又不是人，也不是小狗小猫的，哪能听懂你说什么？嘘，小点声，别让他们听见了。万物皆有灵，你怎么知道他们就听不懂呢？ 再说了，这可是我的独门秘方。只要你每日跟他们说说话，把他们当家人一样照料，一定会长得又快又好的。哦，你看什么？我脸上有脏东西啊？没什么，我就觉得吧，你长得也挺好的。你看你最近心情也不错啊，可中的伙食也改善了不少，<laughs> 这个脸也圆了很多呀、啊。<laughs> 真的吗？我真的长胖了。嗯。<laughs> 好你个大男玉，你不信我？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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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能，不能，不能。哎呀，我这次来找你啊，就是想问问你、啊，有没有好好研究一下这个墙上的内功心法、啊？当然了，这些内功心法呀，很适合体质阴寒的人。再加上夫人的指点，我觉得最近我进步了不少呢。 那既然你自己夸自己进步了不少，就跟你师祖比试比试呗，让师祖看看你有没有进步。嗯，比就比。你的武功也就这样嘛，看来小徒孙以后还要多加练习才是啊。 之前完全不一样了，有吗？ 是让荣大小姐失望？你们龙阴城还真是目中无人呢、啊！这般胆大妄为、肆意暴行，你真当江湖之人都害怕你们荣家？ 其实有，早在你离开灵虚阁之时，就有了答案，不是吗？<noise> 荣大小姐无法在荣城主面前邀功，可是失望了。整个清风镇已被包围，纳兰月重伤在身，仍然逃不了过。追！追！就就就，停车吧，啊！咦、呃，我就只能送你们到这儿了。 一生中还会非常的艰险，你自己小心一点啊，徒弟。谢了，你你你你你你就别跟我这么客套了，我我我看这个老顽固他医术真不咋地，这这这路上也不知道能不能照顾好你，你一闭嘴。这要不是丫头偷偷给我留信儿，玉儿的伤。 还不定鸡啄成什么样呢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们留了些伤药，路上以备不时之需，啊。行了，不耽误你们时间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师傅，这次我爹是有备而来，他把花海一事嫁祸给林虚阁。此次多亏师傅，我们才能顺利逃脱的。只是我担心您这次回去会有不测，要不然您跟我们一起走吧。 哎呦，你个傻丫头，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怎么着，我也是跟着你爹一路相随到现在，我就不信了，这个老家伙还能拿我治罪啊？啊，即便你能全身而退，你回到龙吟城，跟那一群吃不通道不合的人一起，有什么意义啊？不如就像花儿说的，跟我们一起走吧。虽然你贪吃了一些，但林旭阁还是管得过来的。 少阁主说话，可得算话啊！嗯、待到灵虚阁大喜之日，我老白一定到场。到时候，你要是没有好酒好菜的招待我，你你你你你，你你看我怎么治你啊！<laughs> 好了，此地不安全，你们抓紧赶路。这万一龙吟城的人赶来，谁都走不了啊！对了，陆一车为了给我们拖延时间。 他现在在天风镇，拖延容素一行人。放心，啊！你们先行一步。等我见到他，我一定护他安全离开。多谢师傅，那您保重。后会有期，后会有期。叫 寻到纳兰月与二小姐的下落，他们已逃至天风镇外，龙吟城弟子已派人前去追击。带路，今天我要亲手了结了他。是。 你睁开看看我是谁！居然敢这么对我，想造反呐？啊,啊！平日里真是白给你们投食了，啊！居然敢拿剑指着我，还不赶快退下！我们是奉城主之命前来抓人，还望白堂主不要为难。自我老白掌管老字堂以来。 日里尽心教学，就算有口好吃的也会和你们共享。可现在你们倒好，简直是不把我这个堂主放在眼里！我是你们要抓的人吗？是吗？我们也不想为难堂主你，可是我们身为龙吟城的弟子，只是奉城主之命罢了。是龙敬风叫你们来这儿抓我的，他让你们杀我了？说，龙敬风给你们下的什么任务？ 别闹了，跟我回城去。这么着急就要回城，是不是花儿暴露了行踪，被城主带回去了？你真是糊涂啊！你到现在还想帮着他们，你就不怕城主责怪于你吗？我，哎呦，我说了你也不懂。都给我让开啊，否则别怪我老白不客气。嗯 花儿已是如此，我不能再让你继续错下去。现在回头还来得及，我会跟城主求情，念你们师徒情深，城主定不会重罚。紫嫣，这回你真的错了。带白堂主回龙吟城，不得有任何闪失。是是。其余的人，继续追赶纳兰月。